和女神出去游玩，她要我帮她拍一张照片，最好能有点艺术感。其实我能力有限，主要是看你自己造型。拍到一半，她就开始尬舞，我想着要不要帮她放点音乐，好让现场不那么尴尬。跳什么舞啊？这是刚刚飞来的一只蜜蜂，吓死本宝宝啦！女孩子的内心是柔软的，看电视剧的时候看到自己喜欢的角色哭泣，她忍不住抽出纸巾帮她擦泪，我是你男朋友都没这待遇呢。大哥不要伤心了，谁让你不是霍建华呢。心情不好的时候，食物是女孩子最好的治疗品。可是姑娘，我知道你心情不好，但你也不能一个人把肉全吃了吧。你吃开心了，我吃什么去啊？回家啃个苹果冷静一下，结果还是个假苹果。是谁这么缺德呀，把一个假苹果放在我的水果篮里。阳光下的泡沫是白色的，就像被骗的我是苦涩的。吃东西也是一门学问，如果不是学霸，我以后都不好意思吃意面了。谁能告诉我这道题应该怎么解？我还是饿肚子吧，实在不想被学霸虐了。读书哪有那么容易？我室友天气热的时候都是躺在水池里看书，据说这样容易冷静下来思考。瘦子才有资格冷静，我们这种胖子连水槽都躺不进去。我的梦想是以后有钱了，要一个格调最高的书柜，这辆跑车就不错。这车要是倒下来，我是算车祸事故找车险赔呢，还是找家具厂商按民事纠纷赔呢？论格调，我比较喜欢邻居家的洗手间，每次去他那里上厕所，我都觉得自己位高权重，马上就要登基称帝了。我相信只要我努力，总有一天我能成为王的男人。成为王的目标已经实现一半了，至少我现在会玩王者荣耀了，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升级段位。大哥，只要你一直用相机玩游戏，我相信你是走不远的。